弟兄姐妹，感恩在上帝的面前。今天是礼拜五了，也是比较疲倦。但弟兄姐妹，感谢主，力上加力，恩上加恩，主一定与你同在。求主保守我们，救我们脱离一切的凶恶和试探。今天我们要讲勿要恒久在神的恩中。我们一起来读十三章的使徒行传十三章四十二节到四十三节。四十二节，他们出会堂的时候，众人请他们到下安息日再讲这些话给他们听。散会以后，犹太人和近前进犹太教的人多有跟从保罗巴拿巴的，二人对他们讲道，劝他们勿要恒久在神的恩中。勿要恒久在神的恩中，为什么？为什么要勿要恒久在神的恩中？因为很可能我们会失去。犹太人他们拥有神的圣言，他们拥有这么美好与神中间的历史历代与神中间的历史上的记载，神怎样恩高在祝福在犹太人的过去的历史里面。那犹太人有这么多的做这么多的祝福，这么多的这更重要的是神跟他们建立了一个永远的约。那弟兄姐妹，犹太人都会失去神的恩典，那何况我们这些人？因为他们为什么会失去？因为他们嫉妒，他们刚硬，他们不相信。所以保罗就劝勉我们勿要的意思就是一定要，是吧？那无的意思就是勿要的意思就是无论何时何处你都要这样。那第二个他说要很久很久，那很久的就是不但是今天也是明天后天，不但是今年也是明年后年啊。那这个不但是在这里也在任何一个地方，所以无论何时何处无论何时何处，无论在什么样子的状况里面，弟兄姐妹，我们他这边就是勿要很久很久很久，那就包括了人生的顺境跟逆境。我们怎么样能够很久的很久的在神的恩中，弟兄姐妹，其实就是过我们每一天每一个时刻，我们都要在神的恩中。所以早上起来你做什么呢？弟兄姐妹，把圣经打开来，把神的话摆在你的面前。当你打开圣经的时候，你知道你就是活在神的恩典的当中。当你出门的时候，你一祷告，把这一天的生活交托给神，你就是这一整天你就会活在神的恩典中。神的恩典中，弟兄姐妹，感谢主。我的意思不是说你活在神的恩典中你就会事事顺利凡事亨通，不是的。弟兄姐妹，可能还是会有一些的困境，或还是会发生一些的问题，但是弟兄姐妹没有关系。因为弟兄姐妹这边告诉我们说，在神的恩中的意思就是上帝会给你智慧，给你聪明，给你足够的恩典和能力，让你能够越过每一个挑战，每一个困难，每一个挫折。所以弟兄姐妹，感谢主。弟兄姐妹，上帝要我们有一个指标性的或者是代表性的一些行动，来表达我们是依靠神，我们愿意一直就活在神的恩高中。所以弟兄姐妹，有一些生活里面你是不可以缺乏，譬如说你要好的诚恳读圣经祷告。弟兄姐妹，我不知道你读经马拉松你是不是已经停了？弟兄姐妹，不要停哦，不要停，感谢主，你随时都可以，你只要站起来，你就可以立刻归队，立刻就可以给奔跑。我算一算，最近大概有20个弟兄姐妹，你已经放下了哈。那弟兄姐妹不要放下，继续的读，继续的读。你说牧师，我已经落掉，我已经3个礼拜没有读，都没有关系啊。从今天开始有时间，这过去3个礼拜有时间再来补，因为你总是会有放假的时间，你总是有机会，你可以再去把它补起来。但是如果你一停，你就不读了，弟兄姐妹，你可能一直到年底，你就不会再继续的读。那弟兄姐妹，求主恩待我们，今年你一定要完成第二年我们的读经马拉松。弟兄姐妹，在鼓励你。那还有百万分钟的祷告。的祷告大军，那弟兄姐妹，感谢主，每一天15分钟可以吗？就这15分钟，我们就可以可以表明一件事情，
我们是在神的恩中的人，我们是在神的保守的里面的人。所以弟兄姐妹，不要小看我们这一点点的举动，就一点举动。每一个主日早晨，你亲近这很早，你就来到主的面前。弟兄姐妹，鼓励你，我们第一堂聚会，我们的大卫帐幕，我们要建立叫做这个国际的祷告殿。弟兄姐妹，你知道这是神的托付，我们要建立万国祷告的殿，让很多的人能够来到上帝的面前。所以弟兄姐妹，感谢主，礼拜天早上不要，如果你已经有今年每月你都是每一个礼拜你都来主日崇拜，你能不能多走一步路，就是来参加第一堂的敬拜赞美祷告这大卫帐幕的方式来敬拜你的神。所以弟兄姐妹，感谢主，使我们生活在每一个层面里面，主就是让欢迎神呢进到我们生命当中的每一个阶段，每一个环境。你在公司里面上班，你在学校里面上课，你在服事的当中，在聚会里面你在服事，那任何的环境里面，弟兄姐妹永远别忘记，勿要恒久在神的恩中。弟兄姐妹，这不是我们要怎么样努力，弟兄姐妹，你只要跟着羊群的脚中走就可以了。每一天早上你把圣经打开，弟兄姐妹，你已经在上帝的恩典的当中。我们总要做一些的事情，就要来表达，不是说用这些事情来赢得神的恩，不是的，用这些事情来表达我是活在当中。所以弟兄姐妹，遇事我们就遇见事情我们就祷告，那遇见有需要我们就呼求我们的神。弟兄姐妹，不要依靠人的智慧聪明，人的智慧聪明其实是非常有限的。弟兄姐妹，感谢主，美好的事就在今天。主要保守看顾你，与你同在，让你觉得你是一个蒙爱蒙福蒙恩宠的孩子。主与你同在，阿们。